针对政治献金风波持续延烧，柯文哲昨天宣布启动四项党务改革措施，并且呢要求时任竞总总干事黄珊珊每天要召开记者会来对外说明查账进度。至于党内多次点名开除黄珊珊的党籍，对此柯文哲透露，预计20号召开中评会来处理此案。其实社会大众不是怀疑柯文哲的诚信。所以大众怀疑的是柯文哲的治国能力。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政治现金风波持续延烧，他受不了每天被爆料，昨天受访时公开改革措施，每让媒体每天抓一两个错误来打，不如我们就没有定期，你知道吗？把每日查账的进度发现什么，直接跟社会报告。至于党内逼宫黄珊珊，柯文哲表示明天会召开中评会处理，但不代表会开除黄珊珊。辞职最简单，屁股拍一拍就走路，现在整个煽动小组还是你要来负责。另外，民进党台北市议员林亮君前天质疑柯文哲收到的政治现金有高达93%是现金，远远超过汇款，明显不合理。这一看就知道是错误，这表示当时要勾错了，因为我们绝大多数都是透过网络的小额捐款，我们哪有那么多现金，很少。老实讲哦，有人在嘲笑我们，他说啊，你们就是诚实申报。你看那个国民党才报2亿，那个是你们的，怎么可能是2亿？啊，你们还乖乖真的去申报了3亿多元。柯文哲表示，虽然报越多错越多，被抓到的问题就越多，但他想要建立诚实申报的政治文化。柯文哲昨天出席民众党在台南举办的众星云集创业论坛，这也是事件发生之后啊，柯文哲首次跟前立委蔡碧如两个人会碰到面。那回顾当初蔡碧如发生这个论文案的时候，柯文哲可以说是快刀斩乱麻嘛。是。那对比如今他面对这个假账风波，但是对黄珊珊的处理态度，蔡碧如今天面对大批媒体追问呢，他就说，哎，今天不回应党内的风暴问题。但是后来他又被问到说，哎，那这个陈志汉是暗指蔡碧如说他根本就是见缝插针，被外界称。为是民众党党内两个女人的战争时，蔡碧如则是直接反问说：“你是说黄珊珊跟陈志汉吗？”柯文哲的政治现金风波引发民众党茶壶内风暴，前立委蔡碧如频频放炮，要求时任竞选总干事的黄珊珊负责，遭到党团主任陈志汉暗讽不要见缝插针，被外界称为党内两个女人的战争。蔡碧如昨天被问到这件事，立即反问：“是陈志汉跟黄珊珊吗？”随后语气无奈表示，自己在外围并非主角，所以我今天就在这里就不回应这件事了。如果你们问我年轻人的创业，我们就讨论创业吧。民众党昨天在台南举办创业论坛，这是柯文哲和蔡碧如在政治现金风波后首度公开同台，两人一前一后的抵达会场，关系相当微妙。对您跟这个黄珊珊的一个处理的一个态度上的方式上，是不是有双标？这应该去问柯主席吧。民众党政治现金风波烧不停，而立法院民众党团总召黄国昌昨天启程访美外交行程，巧妙的避开假账风暴，也被媒体解读是在避风头。对此呢，黄国昌驳斥，这么大的外交行程不是短短几天就可以安排好的。我想国内啊的媒体可能有很多不是基于事实的评论啊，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多回应的必要。那这么大的一个外交出访的行程啊，不是短短的几天就可以安排的好的。对于台湾民众党来讲，我们发现了问题就面对问题解决问题，与此同时，台湾民众党上上下下每一个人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都会做好自己的工作，扮演好自己的角色。那外界可能配合着一些特定的政党所在进行见缝插针的操作，其实大可不必啊。那至于柯文哲主席，其实我从跟他相处到现在，他真的是一个发现了问题就面对问题啊，解决问题啊的人。那在总统大选的期间当中，有关于竞选总部报账的事情。那既然之前啊发生了一些离谱的错误，那现在当然有必要啊要善后。那善后其实不外乎就是把所有的账整理得清清楚楚，
让社会大众啊可以明了。对于台湾民众党来讲，认真的面对错误，而且能够不断的反省改进，本来就是我们的组织文化。再来呢，看到的是柯文哲的妻子陈佩琪，昨天有在脸书上写下他最近和柯文哲的私人互动。他透露说啊，最近双方的不满值正急剧的升高当中。那陈佩琪他也透露说，柯文哲啊，在他生日当天非常晚回家，而且也没有经过他的同意，就跑去冰箱里面拿蛋糕切，让他看了之后更生气。陈佩琪透露，其实最近双方的不满正急剧的升高当中。证据是和立院民众党团主任陈志汉吃饭时，被问到主席那天出门头发湿湿的贴在头皮上，看起来都没有梳理，是还没有和好吗？他自己也诚实的回答说：“是啊，是这样没错。”随后陈佩琪也指出，其实呢有一件事情让他更生气，就是他生日当天柯文哲很晚回家，但是回家之后竟然没有经过寿星的同意就去冰箱拿蛋糕出来切。打开蛋糕盒呢，他不看还好，一看更生气。原本呢一整个圆圆的蛋糕已经被柯文哲 K 掉一半了。好，民众党呢近期陷入金流争议呢，形象重挫。那关于这个政党支持度有产生哪些变化呢？今天台湾民意基金会也公布了最新政党支持度的民调，就带大家来看。首先呢，看到获得最多这个政党支持度的呢，就是民进党，它拥有34.2%的支持度。好，再第二个呢是国民党的部分，拥有23.2%。那民众党部分呢是拥有13.8%的支持度，时代力量部分呢是拥有1.3%的支持度，其他政党呢是0.6%的支持度。那可以关注到的呢，其实呢有一个没有支持哪一个政党部分呢，其实也占了蛮多的哦，占了26.5%的支持度嘛。那其实啊，我们可以来关注到的这个是民众党部分，也是大家非常关注的。跟上一次相比的话呢，它是掉了2.2%。那对于这个掉2.2%呢，台湾民意基金会的董事长游盈龙呢，他就说民众党还没有倒，多数支持民众党的人呢，还是没有放弃民众党的。是。那我们再来看到另外一个调查，这个呢是调查对民众党的好感度的部分。对，这个部分呢也蛮有趣的哦，带大家来看。对，它是用去年的11月，然后跟今年的8月份来这样相比。我们来看到呢，原本反感民众党的部分呢，在去年10月的部分是28.7%嘛，那今年8月已经大幅上升到40%了，也就是说大幅增加了11.3%。哇，其实非常的多。是。那我们再对这个无感没有感觉的部分，是去年11月呢是29.6%，那今年8月呢是33.4%，无感的部分增加了3.8%。那我们再来看到的好感的部分，好感部分哇，真的也是相差非常的大。去年11月呢，对民众党好感的人呢有34.7%。但是到这个月呢，已经大幅降低了14.7%，来到了20%。那其实一个百分点呢，是代表着19.5万人哦。所以也就是说，在过去的9个月当中呢，民众党已经失去将近300万人的好感的。哇，这很多，非常多，而且还另外新增了220万人的反感。是，他们的反感跟好感等于有点此消彼长啊，好感度降低很多，然后反感度上升了蛮多的。是，没错。那我们要跟大家来说一下，这次的调查呢是台湾民意基金会的董事长游盈龙他设计跟分析的，并且是委托山水民意研究公司电访。那这个呢访的时间是今年的8月12号到14号，调查对象呢是全国年满20岁的民众，而他采用的方法是采用市话跟手机并用的双底测抽样，有效样本是1075人，那是在95%的信心水准之下，抽样误差大约是-2.99%。那这就是今天台湾民意基金会公布的最新民调。是，那关心完了民众党最新民调，接着呢，我们带大家来关心民生话题。银行最近呢，对房贷的授信可以说是越来越严格嘛。那所以呢，我们 ET Today 新闻员我们也观察了，五大银行他们一般的房贷利率条件之后，就发现啦，虽然说央行现在是升准不升息，是，可是呢，金管会对这个不动产的授信天条也是暂时不调整，但是土地银行、和库银行他们就公告他们现在最
最新的利率区间已经看到了三字头，而另外第一银行的官网上也揭露了他们的利率区间现在最高值已经冲破了 4%， 房贷户缴息的压力可见一斑。金管会对银行法72-2不动产放款天条相关细节松口暂不调整，就有业者指出，一般人想跟银行谈房贷，只有非常不缺钱，单纯为了节税而举债，以及房屋坐落地点极佳的族群才有机会得到 2.185% 的年息，不然一般都要将近 3% 以上的水准。而易银的官网上放出了 4% 的行情就引发了热议。不过易银解释，虽然官网上一盘房贷最高年息出现 4%， 但是易银非政策性的一般房贷利率大多落在 2.185% 到 3% 之间，成数最高80%，宽限期3年，还款期限还是多在20-30年。而另外根据数据显示，2010年第一季的平均房贷金额是542万元，但到了2024年第一季，平均房贷金额已经达到了977万元，房贷金额相当于一件抵2010年的1.8件。对此，新义房屋不动产企研究室的专案经理曾敬德就表示，已经很久没听到银行房贷像现在这么紧缩，部分银行开始陆续调高报价，甚至针对VIP 放款或者排队等放款的症状。而曾敬德也表示，市场资金吃紧最明显的就是股票质押借贷金额，上半年有些还贴近房贷的利率，最近都快速拉高，央行的货币紧缩与市场机制产生的效果，现在甚至有购买预售屋的民众希望案子不要盖太快，快要成屋的个案反而客户会疑虑有成数的问题。而台中呢，有一名李姓男子，他成立了资产公司哦，但是呢，他却用这个整合债务啊，还有协办低信低利的这个信贷为理由，就来诱骗说，有一些人他可能是有债务问题的，他就要这些被害人呢提供他们的个人资料啊、账户，让他们来代办信用卡来消费，用来累积他们的信用以及申请贷款。没有想到呢，事后这名李姓男子他不但是私吞这些信贷，甚至还用被害人的卡来购买数百万元的礼券，再换成现金带走，就连被害者的家属最后也遭到了诱骗，2000万元的房产就因此面临查封，让这名被害人决定提告，才发现原来这名李姓男子已经遭到了多名受害者来控告。之前呢，他就曾经被检方来搜索约谈，没有想到他在交保之后还是继续行骗，行迹十分恶劣。欠债20几万，找资产公司帮忙，竟被话术坑杀，钱都被拿走，还要钱本票，连2000万房产都面临查封。这起诈骗案就发生在台中。根据《金周刊》报道，一名被害人 A 小姐表示，她日前透过妈妈介绍认识资产公司老板李梦如，对方说可以帮她整合债务，用低利率贷款还高利负债，还借 A 小姐20多万还卡债，取信A 小姐。之后李梦如便要 A 小姐交出各家银行账号，说要帮忙累积信用，没想到这竟是噩梦的开始。今年2月，李梦如就带着同伙说 A 小姐欠他们90多万，还要签130万本票加借据。5月更夸张，用 A 小姐的名义刷了200多万的礼券。原本只有欠债25万的 A 小姐，在资产公司的剥皮下，债务竟变成400多万，而且说好的帮忙信贷90万，李梦如根本没给，全被他私吞。 A 小姐的哥哥母亲也全被李梦如诈骗，还被威胁如果不给钱就要查封他们家2000万房产。 A 小姐一家简直快要崩溃，求助律师提告，竟发现他们不是最可怜的，受害的还有其他人。检警也早就搜索约谈过李梦，但他交保出来之后竟还继续行骗。对此，金周刊致电李梦如，对方要记者去问他的律师，再呛谁投诉的就去问谁，不愿正面回答。
接着呢，为您插播一则最新消息。稍早呢，我们有播报道说，网红草爷卷入柯文哲的假账风暴，导致夹娃娃机店倒闭。对此，草爷今天澄清，他说民权店结束营业是因为租约到期，跟所谓的柯文哲烂账疑云受害者加一是毫无关联的。早在七月的时候呢，就因为租约到期而结束营业的消息。他也强调说，台南仁德店依旧会持续营业，感谢外界的支持，这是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